这个社会怎么会不知道渣男是什么意思呢？我说不能，你应该为什么不应该是这样的？搞得好像是我除了穿制服别的衣服不好看似的。不是，我啥时候说我喝酒是我一生的爱好？太不可思议了！这个不可思议，看你怎么去理解。神剧亮了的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我是王凯。在你心里，顾南亭是一个怎样的人呢？顾南亭，我觉得他是一个很严谨、很自律，然后目标很明确，然后执行力很强这么一个人。顾南亭内敛低调，喜欢追求完美，你觉得他可能是什么星座呢？什么星座？我觉得应该是土象星座吧，因为就像你说的，他比较内敛，不太善于表达，但是呢，内心对某一种事情一旦很笃定之后，他就会朝着这个目标就把这个事情一定要干成，可能跟这个土象星座的特质比较契合。生活当中的王凯在性格方面会是顾南亭的 plus 版吗？没有，我觉得在对待一些事情上，我觉得跟他还是有一些相似的，就是一旦认定了目标，就会朝这个方向不遗余力的去把它完成做好。他除了对事业上的专注和热爱，在工作上很专注，乃是很有魅力的，就这一点就已经很吸引人了。但另外他有一点，就是生活中的他的那一面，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就是生活中我会觉得他是有一点点呆萌，呆萌我也不知道合不合适啊，反正我是这么认为的。比如说剧中他有一个桥段，就是他不知道渣男是什么意思，然后他还会就去网上去搜，就是问这个渣男是什么意思。什么是渣男？然后看到这儿我就乐了，就是这个社会怎么会不知道渣男是什么意思呢？感情上他会有一些稍微迟钝一点，对一些当下比较流行的东西他可能没有那么的 care， 可能一门心思的扑到工作上，所以导致他生活中有一些仙气儿吧。所谓的仙气儿就是脱离了这个现实的生活的那种感觉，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他可能有一些钝感，拥有自己的小世界。对，就特别可爱。为了拍好角色，你曾到下航学习过一段时间，这段学习给你带来的体验感怎么样？有没有一些小收获呀？模拟机舱我们去体验生活，教官亲自上手指导我们。教官真的是把我们当成了他的学生在教。一进去看到那个机舱密密麻麻的那些亮的灯、那些按钮、那些操控的东西，我们都傻了。我们已经就是尽可能的去记一些我们拍戏的当中的一些要点的东西。当然，在拍摄的过程当中也会有教官在旁边指导，我们有不同的可以随时问，或者我们哪些操作不规范的不对的，他就会随时指出来。刚开始是一种特别震撼的感觉，你会被那个机舱的那个布局、那个感觉，你会哇，天哪！原来机舱是这样的，这整个学习的过程还是蛮有意思的。我也觉得这样的体会可能不太经常有这么一次，我们也觉得挺开心、挺满足的。如果王凯可以和顾南亭一起成为飞行的伙伴，你觉得谁会先向对方抛出友谊的橄榄枝呢？他应该是我吧？那毕竟他都是已经飞行部的副部长了，我不可能一进去当部长吧，对吧？哪个员工不想跟老板跟你的顶头上司搞好关系啊？那总得我先抛出橄榄枝了。你曾说顾南亭是一个魔鬼教官，在演绎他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你给他增加的一些小设计呢？有很多细碎的东西，比如说一些反应啊，一些眼神啊，一些小动作呀。因为在拍的过程当中吧，其实我加的蛮多的，然后导演呢就会听完之后就说那个好像感觉把我自己给演出来，说你这演的有点不太像顾南亭。我说顾南亭为什么不应该是这样的？他也可以生活中有另外的一面啊。然后后来就折中就是我稍微的减掉一点，但是呢也允许我加一点点那种。在我的观念当中，就是这个人物不要太一板一眼，太正了。我觉得更多的还是想看到这个人就是在生活中他比较有烟火气，比较活生生的那一面，可能跟他生活中给大家的感觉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这就是真实的人呢。所以我想加一点这样的东西进去。我不知道你们看片的时候有没有感受得到就是我已经在尽量的克制，不要让他变得太偏离顾南亭。站在角色角度，你觉得顾南亭可以一直坚持飞行事业的动力源是什么呢？我觉得肯定就是技术过硬，就是无论是技术吧，还是人品吧，我觉得他至少都是服众的所以大家才会愿意去相信他。他可能也是会有一些钝感，但是我觉得他对同事的关心，我觉得还是时时刻刻都能够体现得出来的。我相信这样的一个人还是能够在自己的专业领域打开一片天地的吧。他首先会给人一种安全感，给人一种幸福感，他还是会有通融的时候。像这样的人，就是有一帮人愿意跟着他一起干。顾南亭是一个很有原则的人，在程潇出现以后，有没有发生改变呢？还真有一个情节，就是
飞机当时是迫降了，迫降了之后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按道理上按照正常的流程，应该是先让什么救援队啊那些部门先上，然后我们才可以上。但是那次因为程潇在飞机上没下来，所以我就破例了，我就特别没有理智的，就跟发了疯似的冲上了飞机。因为程潇当时在飞机上晕了嘛，倒在地上，我就给抱下来了。其实这件事呢是严重的违反了这个操作规则，但是也就是因为这件事我破了例啊，破了我的铁律。但是我觉得这些事儿都是当时他下意识的，后来慢慢才知道原来是他才意识到可能是自己爱上了程潇，所以才会有这么疯狂的举动。对于他来说，这是疯狂的举动，不可思议的事情。在你看来，顾南亭对程潇的态度转变的契机是什么呢？首先，程潇的飞行技术是过硬的，我也是认可的。我只是说不太认同他的这种对待飞行的态度和这种大大咧咧的这种态度，这个我是不认同。至于说情感上的一个转折，它不是突然之间的事情，它是在整个工作中的相处，从一开始的针尖对麦芒。互相的，他坚持他的观点，我坚持我的观点，两人就是那种火药味儿挺浓的。到后来慢慢的相处过程当中，就发现了彼此的一些闪光点或者很可爱的地方，所以是两个人在这个过程当中慢慢的卸下了彼此的成见，然后开始慢慢的合作起来，开始接受对方，然后变成了欣赏对方，我觉得是这么一个过程。大家都说王凯演的顾南亭是制服的神，对此你有没有什么想回应的呢？我没有什么想回应的，搞得好像是我戳了穿。大家反应。是一个特别刺激又好玩的一个挑战。不仅把自己的台词记得很扎实，还能记住对手戏演员的台词，这一点你是怎么做到的？因为我是这样的，我在准备第二天的工作的时候，我是要读剧本的，我要读出声来的，所以我读的时候，而且我不会只读我自己的台词，
我整场戏所有人台词我全部通读，所以别人的词你就会有印象，哪怕要着重背自己的台词，但是你也要记住别人是在说完什么哪句词之后再该你接。可能是我记忆力可能还不错吧，读过几遍下来，差不多别人词儿我也就八八九九就能够记个大概了，所以有的时候别人卡壳了，然后我就可以迅速的记起来他的词儿，然后大家就说你怎么知道他的词儿啊？我说正好可能这一句我记住了吧。你曾说过，干演员这一行70%靠运气，20%靠天赋，10%靠努力。你现在还保持着一个这样的想法吗？就是努力是一件好事儿，但是方向还是得找对。你如果方向不对，你越努力，离对的地方越远。你自己努力得来的东西，就保持好这两样。天赋是老天爷赏饭给你的，那么努力是你自己的自觉。我觉得有这两样了之后，其他的就不用想太多了，就交给那70%的运气吧。你觉得40岁的王凯简直太什么了？太不可思议了。这个不可思议看你怎么去理解。和我们分享一个今年的生日愿望吧。那我的愿望就是希望向风而行播得越火越好，都给我看，向风而行都给我看。如何每周3准时 get 神剧亮了最新节目呢？打开爱奇艺 APP 搜索神剧亮了官方，一键订阅或扫描二维码关注爱奇艺电视剧微博微信公众号，掌握最新剧透，追剧不再 lay back。